一次性刀片，一到上课了，已经没有这个什么干净卫生哈。这个甲沟炎其实很简单，今天教一下老铁们怎么修这个甲沟炎。首先先看一看哪个位置扎到肉里了啊，甲床变形。首先要修外侧，大部分甲沟炎还是外侧的原因。修的时候看好清线，你的指甲还是比较硬哈，慢慢推。它这个指甲变形变得厉害不是？肉和指甲捏的很紧。一定要注意指甲跟肉的位置，用刀尖轻轻推，尽量做到不要出血。好嘞。甲沟炎大部分都是这一块哈，跟肉粘在一块儿，它会比较疼。根部再给你来点，你先试试疼不疼哈。太好，老妹，洞面的深浅一定要把握好这个尺度。不再指。把剩下的老皮再抠干净了就可以了。走去。剩下的一丁点一定要一点点抠，因为都是一些老皮连在肉上。1个小时吧。可以看到大部分甲沟炎这个位置啊，老皮。怎么样？行。这块给你来一刀吧。来一刀。修甲沟炎的时候，主要控制住刀，就问题不大。你看什么叫清线？你看有一条线这不是，能看到指甲跟肉的交界的地方，清线再靠外点就可以了。如果你真是沿着清线修的话，容易切大了，控制不住尺度的话。